看这新洗的车，哎，这一下楼，这玩意儿，这人能不生病吗？能不感冒发烧吗？瞅我这嗓子，你看看这车上面，哎，一层土，瞅瞅，人家都是下雪能写字儿，这家伙，这现在能直接写字儿，看见了吗？大家好，我拽哥，这回也那个喊不出来了，不嚣张了吧？昨天我还说3天能好呢，好不了，哎呦，这嗓子封上了，然后肺连嗓子头太难受了，重感冒似的那种的。就是重感冒啊，就是重感冒，流感吧？我哪知道呀？浑身疼，就跟那个蚂蚁钻那骨头似的，肌肉也疼。现在还浑身疼呢？疼。那就甭出去了，那还要逛大集呢？你就说说，没事没事，你就说说有多大瘾吧。上回逛完了，有人说没听清楚叫什么名儿。我给大家说啊，我口齿清晰。高，姓高的高，两，一两的两，高粱河，河水的河，高粱河大集。直接导航就可以了啊。怀柔高粱河大集，每周2、4、6上午半天都有，有吃的，有穿的，农副产品什么都有啊。你们可以去，就是愿意逛大集的，可以逛这个集。因为这个集说句实话啊，就是比较大，卖的东西比较多，是吧？东西挺全的啊。然后今天正好俩孩子跟家，带他俩去逛了一圈的。现在目前是我是最重了，我感觉我儿子是第2了。你那个就第3是你，发出来了就行了，别怂了。这我还能出去呢，是不是？快，一人发一个。同志们，小朋友们，我们马上要到站了，每人发一个口罩，我们都要戴上点口罩啊，一个防病毒，一个防雾霾，是吧？现在都是老不戴都不形成习惯了，其实戴上点挺好的。关键现在你打不打疫苗，你也得流感。你看我儿子他们之前打过疫苗是吧？因为流感它有很多种，它管这种不一定管那种，所以说你还是得预防着点。戴口罩吧。我的妈呀，这还得有1里地吧，最起码的有，就已经堵上了啊，水泄不通。今天是周6，拽哥，我跟你说都赖你。这拽哥这个视频一发出去可了不得了，每次也没这么堵啊，今天这堵的不行。进不去了，全是人。我看这家伙太热闹了。3六花也是啊。闺女儿子全家这回第一次正式的包饺子。不是，李块头，咱这饺子怎么样？我这个重感冒了，上不上战场了？不是，你是想要包？我想要包，我说。闺女说心疼你，说您别包了，我来包。当时你快来瞅瞅这。我俩孩子还倒是挺心疼人的。你快来瞅瞅这点饺子包。我瞅瞅包什么玩意儿？挺好，就是有点露馅儿。不赖，包成什么样我吃什么样，包吧。待会儿让你尝尝啊。行，这是我儿子包的。闺女，你包了吗？包了一个。包了一个是吧？包吧。把手拿起来，把那个手指拿起来，一捏，上面一捏，哎，然后看边，把这馅儿往里推推，这馅儿，看，哎对，然后看这捏，这样捏，看我这手怎么捏，哪手？哪个手指跟哪个手指？这个手指干什么的？是，从这儿捏出了角，哎，一捏也行。是。媳妇儿，我觉得你包的那怎么也露馅了？不是，一教他俩，我这弄得我这手忙脚乱。哎呀，拽哥应该你教，你包的饺子比较方正。哎呀，挺好的，闺女，给你包的不赖，比你妈包的还好看。捏住了啊！光棍子饺子一口就是。干嘛？包好了。你看，虽然有点参差不齐，刚才我批评我儿子反把我教育一货，我说他包的不好，上一边去了。他说不行啊，不包能包得好吗？挺好的。这是第一盘，后边那盘就越包越好了。不赖。后来我看。最起码我能吃上一盘现成的。对呀。挺好。生病，我儿子给你包，但是你尝尝味道怎么样？浑身疼，受不了。这俩你瞅这爷俩，你们觉不觉得男的比女的生病，他怎么邪乎啊？大郎喝药。什么？大郎，你瞅瞅，可邪乎了，还哼哼跟这儿。
疼。那你也没见我生病感冒也没这么疼。我的天，你们家里的老爷们是吗？就我们伙伴什么的都说男的比女的那生病他不扛病似的，一生病那就可邪乎了。就我闺女谁也没像你似的呀，好家伙！你说我儿子你俩，喝吧。大郎睡觉吧啊，这一溜觉，睡一觉就好了。哎呦我妈呀，疼死我了，还不能一百场。今天是头一遭啊，拽哥一个饺子都没动手，没用包啊，都没有，主要是我儿子跟我媳妇儿包的，闺女包，闺女包了，真棒。开吃了啊，拍个早市的黄瓜，拌一个早市的芹菜，再来一个承德的黑猪肉啊，黑猪排骨。最主要什么呀？大吉没逛了，跑回来了，去早市了。哈哈。大家好，拽哥。我闺女长法虽然难看，但是没漏，好吃还不漏。看看啊，这是我闺女包的。这好吃吗？讲一下你们俩，小时候3、4年级、4、5年级那阵是试验，没真正不让他俩包过啊。本身是想着去那个大集上面回乡去，家里没有菜了，进不去，赶紧折返跑回来了，去了一早市。这小排骨我们用的轻重的，来，闺女给你，对，这应该，哎，这应该是谁包的？这个大姐包的。这是我们家大姐包的，我这有点浑身疼，懒得动了。还真行哎，没动手，2小时包完了。你给你爸，你给你没可没用2小时，你给你爸整一个你包的去吧。这是我包的。这个哪个？这个。不可能，这不是你猜谁包的？那个啊，嗯大姐，这我闺女包的吧？你包的？这是你包的吧？这绝对是你包的。看我儿子包的饺子还行哎，还不错是吧？两面拧的，他是不会弄，两边拧，不会看见了吗？使左手。啊，看两边的形状也挺好。这正好。这个是闺女包的，应该。这个嗯也行。哎，就得学呗，是吧？什么好赖？今天我还那什么一下，我跟我儿子还道一下歉。他跟那包的手忙脚乱的，他俩跟那儿跟厨房还窄吧，我就蹭他俩。我说，你说哭吧，甭包了，还不够捣乱呢。我儿子愣然没生气，挺有耐心。可能他内心也生气，但是没表现出来，没生气。这样说，不学怎么能包好呢？他说这一句话突然间警醒了我，就是我觉得人说那个散养式养娃其实挺对的，你甭管他干得好赖，你也让他动。你要老是觉得他干得不好，不用他，完了，以后什么都学不会，更废。真是。后来中间我就跟我儿子道歉了，你原谅我了是吧？就挺高兴啊。你看，这不是今儿拽哥，这不是没用动手就吃上饺子了，是不是？一会儿吃完饭，吃点感冒冲剂什么的，继续才睡觉。没人觉，这个多喝水。对，然后最主要给你们提醒一下啊，本想带你们去再重新逛一下那高岭河大集啊，没想到进不去，周6嘛是吧？进不去我，们要等也能进去，太多了，我们没必要。别跟那凑分了。我们周2、周4的，就是趁你们都没，你们都那个没时间的时候我们去，然后等到，嘿，这锅真正他俩包的最多啊！你瞅这，给你吃一这个，这我姐必须得给你吃一个，我勒个去让你们瞅瞅这个，这是你包的，对，还真没漏，没有啥漏的是吧？挺好。的，行，挺好。看来这家伙鞋底子似的，跟怎么样？你给你包的这个好，挺好。是吧？通过今天这事儿呢，我就感觉呢，孩子还是大了，就是有自己想法了。我怎么说的，都要坚持跟那儿包。反正最后最起码包的，虽然不那么成功，但是永远你得有这还不成功，意思还咋成功啊？老得练，是吧？下回我说了，只要包饺子就让你俩干。其实他一直想弄，我老觉得他弄不好，就不让他弄。最主要那早市那个大集没逛上啊，然后我们就折返回来了。从早市买了点茴香。你们最好是24去啊，如果你要是周6是放假的，
周六日放假的，然后你就周六去啊，但是人太多了，我的天哪，进不去真进不去。啊！我们就翻回来了，上早市买的点茴香，让俩孩子体验一下自己包饺子，跟他妈妈。对我觉得挺好，对吧？最起码这个父母生病的时候，孩子能干点活，干点力所能及的。对，好吧，欢迎你们来怀柔湾啊，逛大集啊，我们吃饺子了，对，也让自己孩子动手包点饺子。拜拜。